首先，我们准备斩好的连骨鸡块500克左右，洗净后沥干水，下蚝油1汤匙，绍兴酒1汤匙，生抽1汤匙，少许的麻油，薯粉2汤匙，搅拌均匀。细子包好后，收入冰箱腌制2小时以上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些辅料。首先，红大葱1粒，切片。姜1小块，切薄片。蒜头2瓣，切薄片或者剁碎都可以。青葱2根，切段。腌制好的鸡肉下锅拉一拉油，中小火炸差不多4分钟左右。稍微把肉剥开，避免都粘连在一起哦。炸至颜色变深就可以了，这样的颜色看起来也很开胃。炸好控干油备用。锅烧热2汤匙的油，爆香所有的辅料，稍微煸久一些会更香哦。接着倒入炸好的鸡块，再继续煸一会。下1小碗的清水或者高汤，煮至沸腾。下1汤匙李锦记的蒸鱼酱，这2款酱汁都将带来不一样的风味哦。接着下1汤匙的生抽，1汤匙的蚝油，将所有的酱汁翻炒均匀。再次煮至沸腾，这时的酱汁也稍微收干了一些。最后我们再勾入适量的芡汁，让其更浓稠一些。记得勾芡后要收小火，否则酱汁很快被收干。出锅前我们再加入切好的葱段，再翻炒几下即可。出锅摆盘。想要卖相更漂亮一些的话，再撒些葱丝会更好看。酱松鸡就完成了。